猫咪怎么叫都叫不过来。今天教你一个召唤猫咪的万能大法，特别是最后一个百试百灵。第一个，咪么咪么，咪么咪么，声音一定要夹起来，叫猫有效程度就取决于你的夹子音的程度。猫咪听了会一脸震惊的跑到你面前，以为你在跟它说话。第二个。这是猫咪召唤玩伴的声音，猫咪听到后就会超级兴奋的跑过来，以为你是它的同类。第三个，这是猫妈妈召唤小猫的声音，80%的猫听到后就会一直跟着你，甩都甩不掉。最后一个，这是小奶猫的求救信号，也是最有效的猫咪诱捕器。铲屎官如果放了这个声音家里的猫咪就会全部出动。快来试试，你家猫咪有没有反应吧？